大家好，我是陈果，我们今天继续愤怒小鸟二重戏，这里的话又有新的家族战斗啊。那这样的话我们就过去先报个名啊。呀，我们的家族人是越来越少了，行吧，随便啊，我们先报个名。这个管理起来还挺麻烦的啊。行吧，那我们就随缘吧，好吧？有喜欢的小伙伴就可以过来参加我们这个家族啊。然后我们今天首先来挑战一下这个冒险关卡，我们主要玩的也是冒险关卡啊。今天争取玩2关吧，简单的关卡玩2关，难的话玩1关啊。这一关，好像必须至少要用。我们是不是可以这样？先打完这里，再被那个弹射回去啊？有没有这种奇迹啊？好像是这么一回事啊！嘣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，倒了，先把那个魔术猪搞定啊！然后这里的话怎么办呢？炫舞营打木头不厉害啊，小黑。这坑里面的小鸟不好搞定啊。哦，还行啊，还行。哎呀，不行。这一关这么难吗？好吧，这第一个回合啊。我们用了好多小鸟啊，不过这一关一共也才4个房间，这一关应该是简单的啊。我们用史黛拉吧，我感觉也许效果会不错啊。倒啊！这还倒不了啊。这一关大红鸟吧。哇，这个魔术猪，你咋就这么优秀，这么狡猾，这么可恶呢？好的，然后是第3个房间，这一关优先还是要打魔术猪啊，这魔术猪太可恶了。让你跑，让你跑。这一关打底下的吧。带它飞飞飞飞。那边小野蛋吧。到得了，到不了那么远啊，还可以啊。喂，好嘞，然后就是最后一个回合了啊。这一关，我们把它推下去，打它。然后那边小黑留到最后吧。好的，然后这里再来个小黑啊！哎呀，这一关才4个房间，咋就玩起来这么辛苦呢？然后是下一关，336关啊。这一关房间就多了，一共6个房间。这样，这一关我感觉好像很熟悉哦。然后上面再来一个小蓝鸟。苹果也拿到了啊。这里我们再来第2个房间。
咦？可以了啊！哎，还有哪只有小哦没有了啊！我以为还有哪只小猪藏在哪个非常阴暗的角落，我们没有发现。这一关可以考虑小黑的话炸这个位置吧，上面应该也炸得到啊。哎，可以。然后那里用一个史黛拉飞啊！好的，然后就是第4个回合。这里的话，优先打哪个地方啊？好难，好纠结啊！先打后面吧。对，这里有一个魔术猪啊，反正无论如何都要优先打它。天梯引爆，可以。哎呀，怎么全部变石头了呀？那石头就比较难打了啊。先把这一堆搞定啊！那边来个炫舞营吧，炫舞营或者小白都可以啊。好的，然后这一关用一个史黛拉推他，带他们飞砸。哎，刚，哎，可恶啊！这个小猪居然还活着啊！最后一个回合我们还有3只小鸟，应该是没问题啊，应该是没问题喽。蹦，然后那边下个蛋我，然后在那里啊，算了，从这边飞过去吧。弓不要拉得太满啊！完了！我这是自作孽我啊！我好傻呀我！扔过去的感觉就不太对了啊！其实弓拉满一点，这刚才这力量太小了。好吧，这问题不大。刚才都能通关啊，这一次也能通关。然后是第2个房间，有魔术猪，优先攻击魔术猪啊！这里引爆天梯吧。再推他一下，好的。上面的话怎么办？小白吧。好嘞，然后是第3个房间，这一关小黄鸭可以啊。然后这里再来一个天梯，炸这个位置啊，小黑，啪，可以了啊。然后是第4个房间这一关。魔术猪有魔术猪，优先打魔术猪吧。哎，有意想不到的效果啊！然后这里来一个火爆辣椒，在那里行吧？可以，居然可以引爆天梯啊！意想不到的效果。然后下一关这里用谁都行了，来史黛拉吧，带他们飞，走，天梯爆炸！这里然后是最后一个房间，还有5只小鸟啊！这一回我们真的是想输都难，啊！刚才是，如果这次还输了，那就真的是好尴尬哦。
哎，不是这样都站得住吧？这样肯定站不住啊！我这里直接就把后面那一堆中，然后再来一个小黑吧。呀，哎，这魔术猪还躲在这里，哇塞！差一点这一关有可能又失败了啊！还好，最后剩了一只小鸟，用了4只啊，最后一个房间。然后的话，高难关卡我们就明天来，好吧？然后今天的话，再去玩一下神鹰训练营吧。神鹰训练营，见识一下最棒的人。哎呀，昨天我们的排名啊，一下子又掉到了第16万名。之前我们进入了前10万了啊，这个名次差的太大了啊！哇，又是这种关卡，这关卡是我最讨厌的关卡啊！怎么办呢？这一关好吧，这样的话，第一个房间用了3只小鸟，勉强通关啊。这一关，这里这样，小红鸟吧，把它推倒，挥，引爆 TNT 还可以啊。好嘞，然后是第3个房间，这一个房间，看一下能不能弹一下。哎呀，弹不动，这好讨厌啊！这怎么办呢？打，哎，可以啊，可以。然后那边的话，来只小白鸟下蛋吧。这里1300万大黄鸟打这里过，中，再砸下来。哎，哦，不过可以了，完美啊！我感觉这一关如果我们达到3000万的话，我们这分数就算很高了啊。先把这个推一下，引爆 TNT， 推不动吗？哇哦 ！TNT， 然后再砸过去。呀！哇，这一关很麻烦呐。这一关怎么办？啊，勉强通关。完了，今天分数也低啊，2200万。噔。哎呀，又只有16万名啊！最近表现越来越差了。那行吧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啊，拜拜。